大家，我不确定你们这样子看不看得到我，就是来跟你们分享一下我生病的小过程。就今天早上，今天礼拜一，然后今天早上我转身要关闹钟的时候，就一个转身，然后就突然觉得天旋地转，就是感觉要昏倒了，就在床上转身要昏倒了这样。然后我就觉得怎么会突然变成这样？然后我就一直休息，然后再尝试，是不是刚刚只是因为就是太快了，所以才会天旋地转？但没有，后来只要每动一次，就感觉自己快要昏倒，就你整个世界都在转。然后我就很快速的密我妈妈，然后我妈妈就，因为太想吐了，然后我妈妈就拿了一个塑胶袋给我，然后连吐都是没有办法站起来，你只能在床边吐，然后你在床边的那个动作又会让你的头超痛超晕，然后因为完全没有办法站起来嘛，然后我妈妈就来帮我穿衣服、穿裤子，然后她就扶我，我爸爸就来接我们去看医生。然后看医生的时候，医生本来以为我是肠胃炎，因为我一直吐。然后我现在就是因为没有东西吐了，然后因为太晕，所以就喉咙整个都烂掉的感觉。然后后来医生就说我这个是晕眩症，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好，然后可能好了也会复发。但我觉得其实我现在还不太了解晕眩症，就是我还没有上网查它的资料。反正我现在就是刚刚有打了一针，然后也有吃，刚刚比较好一点，吃了一包药。我现在躺在我妈妈房间里面，因为他们房间有厕所，就可以让我直接想吐的时候就吐。其实这部影片也没有什么，就只是想要记录一下，我觉得不管遇到任何事情，都比生病来的还要好。就是我觉得生病真的好痛苦，尤其是我第一次生这种病，因为以前可能发烧干嘛的，你转身不会整个天旋地转，但是我现在是连睡觉都没有办法好好很安稳的睡，然后你转身就超想吐这样，然后我就有一个很大的体悟，就觉得不管做任何事情，很痛苦，很不想要做，但是都比生病来的好很多。嗨，大家，今天是我晕眩症的第2天，因为自拍的话太黑了，你们看不到我，让你们这样子看好了。这是我的视角。今天一样翻身，头就很晕，然后昨天跟今天都没有吃什么东西，因为胃口不太好。今天换了一间医院诊所看医生，它应该算是比较小型的医院吧，我想。然后那个医生他很厉害，反正但是一样就是晕眩症，但是他是说我前庭有问题，他也不知道为什么我那么小就会有晕眩症。然后不过很庆幸的是我没有耳鸣的问题，如果有耳鸣的问题的话就要再去看医生，那样子的话好像就更严重的样子。今天去看医生也打了一针，然后昨天晚上睡了很久很久，但是半夜起床好几次，因为睡觉不能翻身，真的是很不舒服啦。整个背跟腰还有我的屁股的部分感觉都很
肌肉酸痛，然后因为昨天一直狂吐嘛，吐到今天一样，喉咙还有我的肚子都很酸很痛，然后现在基本上也没有什么力气可以吐了。不过我可能已经慢慢找到跟晕眩症共处的方式了，所以尽量就有不让自己一直吐，然后想吐的时候我就吃几颗酸梅，这样就比较不会想要吐了。希望可以赶快好起来。今天是第4天，然后状况其实跟前几天都差不多，所以晚上打算再去看医生，再去打针，然后我又跟公司多请假了很多天。现在的情况就是很难入睡，因为头会天旋地转的，只要睡着之后，然后不小心翻身，就会超级晕，会马上起床。就是翻身是跟呼吸一样简单的事情，但我现在就是做不到。希望晚上再去打一针会好很多。Hello， 大家，今天是我大概眩晕症的第3个礼拜，已经要过完3个礼拜了吧。然后现在的情况就是我必须要把药随时的都带在身上。如果我去上班，如果我出去玩的话，我的药一定都要放身上，因为不知道眩晕症什么时候会再复发。我觉得这个是眩晕症最让我很痛苦的地方。然后我的药里面有含一颗会让我想要睡觉的药，因为眩晕症，如果大家有眩晕症的话，医生是跟我讲说多睡觉是最好的。然后我现在的情况其实就是我大概躺了2个礼拜，然后我可以下床走路，然后可以稍微正常的生活，但是只要我熬夜，或者是只要我太累、太早起没有睡饱，我就会开始头很晕。我觉得这个可能是一点点的后遗症，但是比一开始眩晕症的时候真的好太多了。然后我现在睡觉翻身什么的，其实基本也都可以，但是大家知道，就是因为心里会有个压力，我很怕，非常怕会再复发。然后那时候就是整个眩晕症的时候，其实都一直在吐，因为真的头很晕，比那种什么晕车、坐船晕都还要晕，因为你是眩晕，还有眩就是你会整个天旋地转。我那时候连躺在床上，然后要翻身这样子呕吐，我都感觉自己快要死掉了。然后我就躺在床上，一直觉得说，我存钱要干嘛？就是大家知道，所以其实这个礼拜我出去，我就去做指甲，然后我买了一些衣服，就是我那时候在床上，我就想说，不行，我好了，我一定要花个钱，我一定要让自己快乐一下。花钱真的就是可以买到快乐啊。然后现在我真的是很怕会再复发，但是基本上生活都还 OK， 但是有时候像我现在其实头就有一点点晕晕的。然后医生就是说睡饱非常非常重要，所以如果跟我一样有眩晕症的朋友，就是多睡觉。我知道眩晕症的时候真的很难睡觉，因为我眩晕症的时候，那时候非常非常严重的时候，我大概一天真的是可能不到1个小时就会起来，因为只要翻身，然后头就超级晕，然后就会起床。大概就是这样，希望大家身体健康，然后平平安安。那其他事情呢，我们就量力而为，好不好？因为有一天我在看 YouTube 的时候，那一整天我的广告一直跑出一个除毛膏的广告，而且我觉得它的广告很浮夸、很夸大。